冰川、火山、熔岩、神秘的海岸线，我行驶在宛如异星的风景里，这感觉就是在月球上开车。我行走在冰与火的世界中。终于，我又回到了我心心念念的地方，我的白日梦想之地——冰岛。大家好，我是 Links， 我们又来到了白日梦想家的小镇。我听说我们这次要来冰岛，就帮我们准备了这一台 XC60， 用于这次的环岛旅行，非常感谢。我们这次旅程开始的契机呢，就是要去冰岛的南部寻找世界上最孤独的房子。我们将以那里为终点，进行一个顺时针的环岛旅行。让我们开始本次的旅程吧。在冰岛开车呢，你要有一个非常好的行车记录仪才行。Links 不见了，他在哪儿呢？在这儿呢。我其实一直都特别喜欢看车窗的视角。然后这一次呢，我就专门坐到后面来，架好了三脚架。小螃蟹居然要开车了，不得了了！小螃蟹要在冰岛开车了。你知道吗？我爸跟我说过，他不希望我开车。他说，如果你想坐车的话，你可以找司机。他说你不要自己开车。但是只有一个地方我会亲自开车，就是在冰岛。那你看看我们现在前面是什么样的吧？你就看这风景。还有这个车流量，我觉得可以把性命交付于你了。这个座椅怎么往前调一调啊？那个是油门。可以把性命交付于你。那就小的右边是油门，然后旁边那个是刹车。右边是油门，中间是刹车。对。然后我现在要启动了，我要怎么弄呢？你要脚踩在刹车上。对。在经历了上千公里的驾驶和把车开飞起来一次的经验后，小螃蟹的车技已经熟能生巧，我也终于能安心的在后座拍摄车窗的第一视角。我觉得这应该会是个很棒的效果。然后沃尔沃这辆车呢，搭载了哈曼卡顿的音响，我们这两天听下来觉得非常棒的体验。然后我也提前找好了非常适合冰岛的音乐，我们先来放一下，开始吧。走吧。你有感觉到这个风很大吗？能感觉到，能听到声音。我感觉外面没什么风。挺亮的，然后别让它开。我们到草帽山了，这个天气不错，很适合去爬哎。提起冰岛，相信绝大多数人都看过在这里拍摄的风光大片，这里也是《白日梦想家》里Walter骑自行车经过的地方。如果你和我一样第二次来到教会山，那么放下超广角镜头，背上背包，拿上登山杖，你将会获得完全不一样的体验。我现在去爬教会山了。在这个欧美国家，一般都会用这个什么
Alltrail 这个软件。我们一般呢都是看到大家去拍教会山，但是我们这次要站到它的上面去，我们要去爬，玩点不一样的。Let's go。有些地方是车能到的地方，有些地方是人能到的地方。哇，感觉一要到爬山我就来干劲了。我一看后面天气老差了，指不定待会儿天气不知道会变成啥样。就是这个牌子呢，应该是说到70号为止是那个什么鸟啊之类的保护区域，它就关闭了。现在是可以的。上面应该挺陡的，没看到有俩人呢，一个小黄，一个小红，不是我俩吗？螃蟹加油！其实没有爬多高，已经能看到这样的景色了。哦，我们现在已经离停车场好远了。那是停车场，那是大家拍的最多的那个瀑布加草帽山的机位。然后这边能看到旁边的小镇。给大家看看我们现在所看到的风景。这还需要攀岩一小段呢。哦，看到吗？我们站的比鸟还高。现在要把登山杖收起来，上面可能要手剪并用的爬了。看我们在什么地方了？已经很高了诶！天哪，继续往前走，这很像法罗。哦，这个很刺激。Hello. Howdy. How's it going? Is far to the summit? So it's this. There's a little bit of a cutback. It's kind of steep, but it's this. And then there's 2 more ropes up there. Ah. The ropes were pretty sketchy. Okay. So we literally we got up to the top and we were like, all right, we're done. Let's get down. So, but there's a really nice before then. There's a beautiful lookout. So if you guys don't want to go all the way up to the top, there's very much a flat, wide, easy spot to sit down there. Okay. Thank you. 这段需要用绳子，然后这个绳子呢虽然挺粗，但是特别滑，这个已经滑的不行，所以我上去瞅一眼哈。我就不上去了。其实我觉得主要是下来比较难，上去应该还好。哦，看起来好陡啊！我都恐高了。你搭个远点，屁股能给我坐下去。我这地方有危险。现在我们在教会山上，但是离山顶还有一小段距离，但是感觉好像不太好爬了。反正刚刚人告诉我们说他们没有爬上去，我想还是算了吧。哎呀，这个还是挺吓人的。我们到这边来看一下好不好？刚是从这儿爬上来的，这要怎么下呀？这根绳子像是羊毛做的，所以表面特别滑，因此也让我打起了退堂鼓。Hey, crap! 我决定就在这里飞起无人机，看看周围的风景。其实我一直是挺抵触来这里的，因为它太出名了，所有人到这里都很难跳脱出那个最经典的角度。但因为登山，让我找到了这个完全不同的视角。这也让我想起罗伯特·卡帕的那句话：如果你觉得自己拍得不够好，那是因为你还不够近。
教后山非常值得一爬。反正给大家看看你给我拍的照片吧。老厉害了，拍的，我看我给你找好的。这专门我准备的是光打在他身上，但我现在这个人像技术还不是很。你说我们这刚拍完它就没光了，风也起来了。这是我给 Links 拍的，这是我给 Links 拍的。哎呦，怎样？可以，下山喽，走吧。你在吃什么？你嘴巴在动什么？我们上次去云南买的，还没吃巧克力。你知道吗？我们下来的时候就会觉得，刚上去有些地方本来觉得很难，但是下来好像觉得一点问题没有。像这种越未知的旅行，就越会，我心里就会有个声音告诉我，就是让我停。总觉得会有一种，就是对山的敬畏吧，觉得很吓人。总之就是这种旅行呢，就需要你找到一个特别好的平衡点。我觉得我们今天收获特别棒，虽然说没有登顶，但是到了接近山顶的地方，还看到这么棒的风景。下山后，我们就近在附近的小镇里吃到了终身难忘的一餐。我们晚饭就在这一个小渔村里面吃了。现在是5点多，冰岛呢现在天黑的很晚，它的9点半天才会完全黑掉。然后我们今天离酒店很远，大概还要开车5个小时。This is the proof that it's suitable for human consumption. I don't know if you guys got to read about it. The animal, the shark, is the Greenland shark. 我们正常在餐厅吃饭，然后工作人员说请我们尝一尝当地的美食。Taiwanese. 是啥呀？ Do not over chew it. This is a friendly advice. Do not over chew it because the longer you chew, the stronger the ammonia taste gets. And at some point it might be. Oh my god! Drink. Oh. All right, cheers. Cheers. 就吃了这个，我才知道他刚刚为什么开头要说，很抱歉，我可能会毁了你们的假期，但是这是冰岛人在冬季节庆里才会吃到的传统料理——格陵兰臭鲨鱼肉。原料就是这个看着让人不寒而栗的小水头鲨，也叫格陵兰鲨鱼。要吃发酵后的臭肉，原因是它的新鲜肉里含有大量的有毒物质，而发酵和腐败可以慢慢清除这样的成分。他们传统的发酵方式是在一个海滩上挖出一个洞，用石头把鲨鱼和洞盖住，随后发酵1到3个月。这段时间里，鲨鱼肉会被重重的石块挤压，肉里面残留的汁液就慢慢被挤出来，这样一来就可以食用了。Här ser vi med. Fetter aldrig fint. Och så här fetter aldrig fint. Jaha. This is gonna be very good. 不愧是生活在天寒地冻北极的维京人，戈登拉姆齐也挑战过。Oh my god. 1, 2, 3. 冰岛的臭鲨鱼肉，就是一入口是那种很香的海鲜的香味儿，咸香味儿，然后慢慢才会出来那个臭味儿。我觉得还挺特别的，对，格陵兰的鲨鱼。哦，但口感说实话挺好的，就是闻起来就是很臭啊，但是我喜欢吃，我觉得很好吃。就我们是吃臭豆腐的国家，不会怕它这个的。吃过晚饭，我们重新启程。其实我的路程规划出了大问题。当初计划的时候，觉得这2个点之间很近，但因为是峡湾地区，需要绕行很多地方，所以接下来就是长达5个多小时的驾驶了。好在沃尔沃的座椅设计得很棒，腰部支撑很舒服，内饰也没有任何味道，是由环保的完全无敏的材质制成的，甚至还有专门的鼻子小组来做测试。汉门卡顿的音响也很好听，这样我们的长途旅程也变得好受很多。在冰岛旅行，就是你设定好一个目标，你只会越来越晚到，因为这根本走不动道啊！这啥呀？这真的像异形。Hello， 大家，我们发现了新的停机坪，车顶起飞。
经过刚刚漫长的开车，我们终于抵达了这个非常偏远的峡湾小镇。这一路上就没有什么是好路，就很多那种土路，然后一个车都没有，然后又开始下雨，山里边又有点起雾，又在悬崖旁边开，就是其实人也是一直处于一个紧张的状态吧，而且也想早点到，想早点休息。其实原本是订了另一家酒店的，但是说我们到的时间太晚，不能 check in， 于是就临时换到另一个地方。抵达这座偏远的峡湾小镇后，街道上一个人也没有，唯独有这座旅馆为我们亮着灯，还亲切地留了小纸条给我们。很难描述当时的内心觉得有多温暖。哇，这边一直在峡湾走嘛，然后过了一个山路，就终于看到了对面的山下有小镇的亮光，就那一瞬间就觉得心里很温暖。这个小镇太温暖了，居然还有充电桩。大家早上好，现在是这个小镇蓝调的样子，我们起来看一看。哇，现在这个天气相当的阴沉，很有氛围感。哇，现在其实也在飘雨，大家可以看到路灯下面的水花，还有这个路灯底下的花台为什么是一个轮胎呢？蓝调时间的光线和雨水把整个峡湾都染成了罕见的青蓝色。我现在也是有的吃很满意的。我们在冰岛住了，这是第三天了，第一次有早餐。休整完继续启程，偶然开进了一个岔路，让我们有了新的发现。朋友们，你们知道什么是天选之子吗？就是小螃蟹刚拉屎的时候。闭嘴！你能换个词儿吗？小螃蟹刚刚如厕的时候。我发现了这个东西。居然有一辆废弃的汽车，从来没有见过，它停在这个地方。刚刚远眺的时候我就知道这个地方很适合 Lynx 拍照，我已经认识他很久了，所以我就知道他喜欢拍什么，我就会帮他找。在所有季节里呢，我最喜欢的就是秋天。秋天各种都很舒服，不会太冷，也不会太热。秋天呢，叶子会变得黄黄的。过来看看，这是一辆什么车？哦 ，Volvo。Volvo。Volvo。啊！真的？不知道有没有人认识这是一辆什么车？现在我这边看到的画面还很有意思，一辆过去的 Volvo 和一辆现在的 Volvo。相信一定有大神能认出来这个是什么车。冰岛孕育了疯狂的越野改装文化，但在他们的内心深处却燃着开轿车、运动车的火苗。看到葬于荒野中的这辆老沃尔沃，我透过他的车窗激起思绪的波浪。这就是旅行，总会有不期而遇的惊喜。比如我们此刻收到了一条极光预报。我刚刚开车的时候就看到了一个东西，月亮从原野上升起，这样的风景把我的思绪带到了外星球。今天是我们来到冰岛，第一次看见全晴的日落。我们其实刚刚一直在很慌忙的想去找晚上拍极光的地方，但是突然就被山边的一个小小的亮光吸引了，后来发现升起来的居然是月亮。我觉得我们就随便就像现在这个地方，把车停在这儿，等着极光的来临，就应该也挺美好的。你把头看向前方，然后稍微低一点点，再往前一点点，再往后一点点，再往后一点点，张嘴，再往上一点点。
往上一点点。What are you doing？ 然后把嘴闭上。你刚刚把月亮给吃了。哦，大家可以看，我现在已经切到 A3的画面了。我们现在车窗的视角是这样的。现在极光在挪威啊，然后我们在等极光来。大家快看呐！等极光的时候，小螃蟹在干什么？躲在温暖的车里，真是太舒服了。我刚刚去看那个火山湖，出去的时候给我冻死了。回来一看，外面才4度。来了吗？哎，为什么每次都是我先发现的呀？哦，极光来啦！这样好吧，我坐在后排去长镜好了，小螃蟹就坐在前排吧。好。哇塞，这个现在越来越强了。我开天窗不会被拍到吧？不是，往下滑一下。哇塞，这是我们的极光天窗吗？极光天窗。哇塞，太绝了！这是我们的极光座驾，哇塞，刚刚好在咱们玻璃的正中间闪烁。咚！在车里面的，这个你就一直拍着就行。极光呢，现在到了我们的身后了。通过后窗玻璃能够看到，这是一个袋子。哎，对呀，在头顶啊，这是。你知道，这时候我想起了一句话。就是《三体》里面，他说：“今夜整个宇宙都将为你闪烁。”小螃蟹，举起你的手。哎呀，再不再好，这容易被人骂了。哇塞！大家都说汽车的天窗是最没有用的配置，但是我想说，如果你生活在一个有极光的国家，那它一定是能带来幸福的道具。别赶路，去感受路。在冰岛的晴朗夜晚，只需要停在路边，就能透过车窗看见满天飞舞的极光。我虽然没有拍下什么风光大片，但当我们把手伸出天窗，想要去触碰极光的那个瞬间，却成了我最宝贵的记忆。这次旅行我们彻底放松下来，早晨可以5点看个蓝调，然后再睡个回笼觉到10点起床。出发前可以在海港前的免费洗车场把车擦得锃亮锃亮。在途经高地气候检测站的时候，把自己想象成出舱的宇航员，拍上几张。吃遍整个冰岛，发现还是想念家乡的味道。我们有整整半天时间啥也没干，就只是躺在酒店里，看着风景，吃着火锅。终于在环岛旅行的最后，我们登上了渡船，去寻找世界上最孤独的房子。我是这边第一排。船开了，那边就是我们今天的目的地。现在这是波光粼粼呀！哇，这个船晃的人像坐跷跷板似的，上下上下。我操，这个太刺激了，这好晃啊！危险！哇，大家看，前面这个岛就是我最想看的。没想到我们到西人岛离它就这么近了，哇塞！这个岛上应该就有世界上最孤独的房子。接下来就等我们上岛之后，用无人机去帮我们看一下吧。我现在有点分不清楚了。这谁家的？他们两个哪个更孤独？都很。你看这个主要是它都是悬崖，怎么在上面建房子的？你除了用直升机，感觉没有什么别的办法。直升机丢上去。可是为什么要在这建个房子？那也太……就是社恐就可以住在那里。太桃园了。
但是不想跟任何人交流。哦，这个全世界如果说爆发僵尸了，这个岛肯定没问题。没问题。我感觉这个鳄鱼嘴要开了，我已经准备好了。哎呦，神奇啊！呵呵。登陆。我们现在呢要直奔一个离最孤独房子最近的一个地方，然后来完成我们最终的任务。现在呢，夕阳的余晖洒在了这些断崖上。我们应该已经来到离这两座岛最近的地方了。我们到达了本次旅程的终点，世界上最孤独的房子。起飞！其实这个呢，是我们这次出发来冰岛最重要的一个目的。我们终于到目的地了。哇塞，这个最孤独房子，居然是在一座火山旁边吗？火山？你看它还有个火山口。它这个圈儿，哇塞，谁家房子呀？你说是怎样的心情才会想要在这样的一个岛上建一个房子？岛上还有羊群，提醒我们它并不孤单。创造无数珍贵的回忆，只需要一个出发的契机。我们以寻找世界上最孤独的房子为目标而出发的环岛旅行，也终于到了尾声。但我觉得是否到达终点并不重要，就像我们的人生一样，不是为了急匆匆地赶到终点，而是为了体验和感受过程中的风景。还是那句话，别赶路，去感受路。我想我会永远将这些瞬间铭记。哎呦，我拍着了。